我不喜欢白水仙，干净的爱你。这点儿可不够买他的命。五哥，五哥，求你再宽限几天，你让我干什么都行，别打了。你叫什么名字？孟青，他叫孟青，我手都没牵过，干净的很。您喜欢送您了。说什么？孟青，你也不忍心看我死吧？你就留在五哥身边好不好？等我有钱了，我再把你赎回来好吗？同意了，五哥，他同意了，我是不是能走了？南南风吹来清凉，那夜莺啼声齐唱。我的耐心是有限度的。只有那夜来香。水仙染血，应该比任何事都有趣吧。但我忘了，水仙虽娇弱，却是有毒的。老大，那个女人有问题。追寻你的方向，一路飞翔，用尽全身力气，最后回望，因你是我绝望中生之向往，一生短，一念长。明天收拾东西，你可以走了。是我哪里做的不好吗？明知再往前一步，便是他亲手编织的深渊。我想留下，永远陪在你身边。好，等明天交易结束，我就带你远走高飞。我却只想贪恋他片刻的温柔。轰敌卖国，走私军火，你还有什么要说的吗？如果是你亲手将我送入牢中，也算得上是我佛慈悲了。你早知道我是谁，对吧？我认罪，我永远忘不掉那天的阳光，温暖热烈，但却没能照在我身上。月上短，夜梦长，三世一往。他出身风水世家，你近日噩梦不散，霉运不断，应是不小心冒犯了谁的坟坎，才上过山吧？请求先生为我指条明路。去这个地方，面朝那座山，磕几个响头。多谢大师。大师好，我想请你算算姻缘。这一卦姻缘竟与自己有关。你若想安稳一生，需断绝情爱，才能免去给彼此带来祸端。今日不宜卜卦，先关门了。哎，别动手动脚。大师是算出我有不祥之兆吗？这倒不是，你的命我算不到，去找其他人吧。他不想信，却又不敢不行。大师，怎么又遇见你了？这就是你们口中的缘分吧？我的姻缘算出来了，七日后我与他会在西边相遇。明日我便离开。孽缘不快。敲完该往哪看呢？你就是我的正缘。不是七日后吗？一日后我大舌头。哎，你怎么知道？怎么了？你便是算命先生所指示的小柯良缘？抱歉，我不是他的良缘，我是会给他带来祸端。家父气运渐衰，唯有以良缘冲洗，才有望复苏啊！我们又不相冲了，孽缘，真是孽缘。是福是祸，只能看天意了。他嫁入吴府，嗯，他越发生龙活虎。哇！你怎么变的？快教教我！哎呀，教教我嘛，好不好？教教我嘛！我是你们又有情爱的吗？原以为我能逆天改命，成为你的福气，结果终究是祸端。李大师，今天给我表演什么术法？这是什么？好一套环环相扣的骗魂技！
维普挂大师，你终于攀上高枝了哈！快走，跟我走。你这个灾星，要是对小柯有情，有多远滚滚多远。命里的祸，恩州的祸。爹娘，对不起，命由天定，运由己生，我还是要去找他。别担心，命由天定，运由己生。爹大师，再帮我算一卦。没了我，你当真恢复健康了？人生总是起起伏伏，你不会带来灾祸。命这东西，信则有，不信则无吧。